被杨丞琳强塞了把狗粮，实力护肤超甜，调侃李荣浩眼小要悠着点了。当然，不管李荣浩和杨丞琳是高调领证还是低调领证，大家对于这一对次在私下谈恋爱的夫妻都是祝福满满的，其他人粉丝们都是祝福两人。到了杨丞琳和李荣浩这里，粉丝们反倒是调侃起李荣浩的眼睛了。话说，作为被网友称娱乐圈的歌手中眼睛小的歌手，独爱周杰伦和李荣浩的李荣浩，眼睛小已然成为了李荣浩的一个代表特点，甚至李荣浩还一度因为眼睛小被调侃上热搜。刚巨额猝不及防的被杨丞琳塞了把狗粮，实力护肤什么的，杨丞琳也是很给力了。想来以后网友还有调侃李荣浩眼小还是要悠着点了，毕竟现在李荣浩是有人疼的了。